目前，中华世界佛教大悲护法协会已经搬迁到捷运后山坪站，欢迎大众前往礼佛共修。一个白蚁族群至少有上万只白蚁，于是道场最后只能选择搬迁。但是有的楼下还是有，那我们不杀生那怎么办呢？踩到它也不好啊。你静坐，你要持咒，要念佛，我们可以不理他，但是他来理你，哎，也很麻烦。爬到耳朵，爬到鼻子，你就不行了，啊，接着又怎么样呢？因为很难处理，啊，他这个一天的寿命而已哈，飞一飞掉下来，翅膀地毯上面都是翅膀，啊，然后他有的就钻到墙角去了，啊。那你每天光是要整理它那些翅膀啊，啊，甚至有的啊，更是啊，因缘很殊胜啊，他就在我的办公桌上面，就赖给师父了，就在上面往生了啊。你要再帮他加持一下，再处理啊。但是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说地毯上哦，用扫的扫很难扫。用电脑的这一种的最先进的吸尘器来吸，啊，一刚开始好像还不错，过一回就不行了。为什么？宕机了，因为它那个白蚁啊，它这种昆虫哈，它的那个翅膀啊，也是我们动物性的这种蛋白纤维，啊，太多了就是黏住了，也变成不行。而我们又不杀生，啊，而我们大家都讲呢，我们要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那他已经把我们这个地方当极乐国了呢，那我们也不那么自私说来赶他，啊，哦，那又不好处理啊，哦，那后来没办法啊，那就我们就只好再找新的地方。中华世界佛教大悲护法协会目前搬迁到台北市忠孝东路五段，靠近捷运后山坪站，欢迎大众前往共修礼佛。时方新闻记者赖一荣台北采访报道。